线上体育课法式滚球第四回合，哎，那、啊、我的袜子先帮我拿过来好吗？第一阶段其实我们要先把这个地用酒精拖过，所以你看 ，burr 亮 ，burr 亮，然后呢，脚踏上去呢非常的光滑，好放这里，好煮锅，猫猫煮锅，好来去，好这个呢，来。法式滚球，这是学校传给我们的在家里的运动位。好，来，你先丢，中间是标的物，比较近那个标的物的人赢。我看你都在那里乱丢，耶，换你。哦，好啦，我赢定了，换你最后一球。看我没有了。你没有了，耶，我赢，谢谢。好，你要自我介绍吗？我本来是新闻懒懒猫。进化成流行猫。好，流行猫已经刚刚在后面练了一下。好，你先进攻。哎，好，有好一点点呀，我还是很强。换你，哎，不错不错，你可以把我黑色的打掉啊，就会比较近。一看就是又我赢了耶，谢谢你。第五回合还是我赢。